庙湾巴沙和熟食中心经过3个月的翻新后，即日起恢复营业。在90多个摊位中，大部分今天重开。这次的翻新工程着重在维修屋顶，以解决漏水问题以及改善通风系统。来看记者陈思璇的报道。 重开后的第一个早上，庙湾巴沙和熟食中心就已出现人潮。除了有新的挂墙风扇和厕所，巴沙和熟食中心还各安装了2台大型风扇。熟食中心的桌椅、地砖也都焕然一新。 天气太热了啦，煮饭的油气比较多，所以我们就跟 NEA 讲，邀请说给我们大风扇。投诉啊，就是屋顶漏水啦，灯不够亮啊，然后空气不大流通啦，现在新的全部都觉得蛮满意的。大雨小雨都会，希望是 OK 吧？说法还没有下雨，不知道，比较清洁哦，比较亮，人潮会比较多一点啦，希望如此啦。对，因为我们这边老人区很少，年轻人很少进来了。焕然一新，一搭进来的时候，哇，很亮，通风设备很好，没有以前这么热。以前有那些煮草的味道啊，现在根本闻不到。5星级，很漂亮。据了解，食物价格和摊位租金都没有调整。有业者说，顾客约一半是年长者，所以不会随意调整价格。 很美啦，干净了啦，现在人潮很多了，咖啡没有起下来，比较凉爽啦，风扇比较多，又比较新鲜。庙湾巴沙和熟食中心上一次翻新是在2017年。新传媒新闻记者陈思璇报道。